雪兰莪8.0在也大约2个星期前发生一起老校长和女佣连人带车坠入12米海井的意外。老校长当时逃过了一劫，大难不死，不料今早却因为健康问题与世长辞，享年86岁。死者杨志新校长的亲属指出，老校长3-4天前申诉身体不适，送院治疗后进入加护病房留医，处于不省人事的状态。老校长今天凌晨0:07咽下最后一口气，与世长辞。家属目前正在处理老校长的后事，婉拒受访，也拒绝回应早前交通意外引起的法律事宜。